欢迎我们今晚开始来上班哈，来请起立。起立，来请坐。今仔日，咱今仔要讲的题目吼，就是妇女的使命了吼。妇女的使命，就是讲，咱天命就是讲，你生落，你本来为着家己，你会去做的代志。那么使命呢，是真高贵，是为着别人的好处，为别人的利益，咱来牺牲奉献吼。这个叫做使命嘛，吼，这使命就像咱国威安尼，为着咱台湾，为着别人的子孙，要来牺牲奉献，安尼叫做使命嘛，吼。所以使命，咱妇女的使命是真正重大吼。那么咱即摆呢，就是讲咱使命要做啊。那么你一定要具备什么条件？咱明仔载上课了后，咱每一个哥哥拢都是台湾民政府的官员。那么咱的过去，也是有人做过大官，哦，咱即马来的人话啊，大官真多，哦，啊话毋捌做过咧。咱就是讲，爱来注意什么款的工作，而且咱呢，妇女是一个政府国家的根基。咱查甫的是天，查某的是地，那么地就是地基啦吼。咱女人呢，要安尼拍这个地基，所以呢，爱为教育开始啦吼。人讲教育呢。就是为细汉开始，那么细汉为囡仔开始，就是为女人开始啦吼。咱若女人呢，所有有具备这个条件，咱栽培出来后代，嘛是袂歹。咱如果女人若离家，真正贤惠，这个家一定嘛是好。你讲外歹的查甫人呢，嘛会受咱感化，因为母爱是很伟大，对不对？咱妇女会呢，不但讲爱争取女权以外，吼，为这个社会甲国家来奉献，但是咱就是讲要社会甲国家好，一定爱家庭一定爱圆满，家庭一定爱。安定，那么这个基础，咱就是讲爱为女人开始。那么女人呢，咱妇女会将来，咱秘书长做重视，女性，女文明、女发展的一个角度，一定是做注重女权啦吼。咱拢有听到迄个希拉蕊出来话吼，迄拢会惊天动地，而且柴契尔夫人嘛惊天动地，迄是我的偶像啦吼。但是吼，咱台无伊一支脚哦。不过呢，咱台湾民政府的路线，我们都一定要向他看齐，安尼好啊。向柴契尔夫人跟我们的学习。咱的这个希拉蕊学习，咱虽然呢袂当做甲因呢，咱渐进的去进步，因为咱台湾呢六十几年来吼，甲歹了了，对唔对？咱即马呢，台湾民政府所有的人，咱台湾将来的人民，拢总是咱天皇的臣民。那么，天皇的臣民，咱爱阁比即卖日本人，阁较日本人，对不对？所以，咱一定爱学习，唔好出去讲啊，我是日本人啊，互日本人讲 ，no， 你唔是安尼吼，吼，真好用，啊，真好用安尼吼。所以呢，我日本
三四十年出入啦吼。诶，我有伫遐研究做过吼。但我对因诶，流氓政府诶讲诶六十四年开始吼，都、就是海博。咱呢，我头一遍给我的印象吼，我讲予大家人做参考，啊，迄嘛是一种的教育。我熟悉一个董小姐吼，嫁予美军的。那么我去到乌金仔外吼，伫海洋部的时阵，啊，伊就带我去因家看古董，内底两三百万的古董，你知影因的围墙啊外悬无？像安尼麦克风遮重尔尔，用竹篾啊安尼插一撮花吼，搁种一撮花，安尼互出做围墙啊。我讲哇，啊，即若台湾吼，我看半暝半都变到无半寸，结果人无呢，因兜也无做铁窗啊，嘛无围墙啊，就是用竹啊，安尼一板一板安尼插迄花安尼一撮尔，两三百万的古董，摆甲水当当。哦，我是讲，即咱台湾爱对人会着。我一日转人讲予遐老人听，阮较早嘛安尼，啊是即马来够歹了了吼。哎呦，安尼咱就是一定台湾政府起来，一定爱来改革，对不对？咱人的习惯为细汉开始嘛，拢细汉嘛是会偷板牛啊，大汉偷牵牛嘛。哦，咱的礼仪讲甲真好势，所以呢，咱才是先行者，嘛是品质上介好的，要来管理咱台湾的大官啦吼。为咱家己开始，咱慢慢来检讨，慢慢来提升自己，来学习注意，安尼好啊。哦，所以讲呢，为细汉的教育着手，我顶。一届即个高级班有讲，从优生学开始。那么咱今仔日毋是要讲优生学啦吼，后壁若有时间再来讲。咱是要讲，咱即马要来做民政府的官员，咱爱注意啥物事项？这有重要无？做人有好做无？所以咱遮吼，个个拢是领导人。后摆啊，咱来相处，人讲有人的所在都有是非对啊。足歹相处的呢，管人有好管无？所以咱这人是要去管人的呢。啊，咱爱心理准备无？啊，要安怎管咱来互相研究一个方法好啊？所以咱真正人讲吼，眉眉角角角角会伤人啦吼。所以呢，咱要安怎互家己无角啊？这嘛足重要吼。要跟人相处，对人修好，伊嘛嫌疑咧，讲哇，啊，这个唔知后壁要把我创啥咧吼？啊，对人修歹是讲修歹咧，修歹当然袂使啦吼。啊，对人修好吼，像伫台湾我都有感觉咧。啊，我伫日本吼，若拄到人透早起来都，哦嗨哟，在那是，不论对一个人都是一定，咱伫每一个场所，目睭甲目睭拄到。一定顶一个头，啊！咱遮嘞，甲你目睭认起，笑诶。所以大大的不同，咱一定爱去学人诶好处啦吼。啊，所以讲，咱这吼习惯真济诶无共款诶所在，逐空爱改哦。比较讲公德心、礼貌，这是吼比。这个日本人吼是全世界第一有礼貌的，对不对？啊，咱即马是日本人呢，咱爱搁比日本人搁较日本人。所以呢，这个礼貌吼，若有绝对，你若讲人讲礼多吼是不会说诈的，啊，话讲礼多必诈，这是中国教育啦，讲礼多必诈。礼若济，人就是讲见面三分情啊，伊袂共你冲突啊。啊，你呢？若无礼貌呢，人甲咱看咧都袂欢喜，绝对跟你吵嘴嘛，这有道理无？所以呢，咱就是讲在公德心方面，我敢若曾经
在日本的街头看到一台车，现在安尼回到娘娘吼，迄人跌落去，跌落去的人呢，爬起来甲迄台车讲：“我免那使，我免那使，一直甲回失的，请伊原谅。哦”我为哪咱哦，真来会得啦？倒下死人烟哦，绝对你甲看过起来，讲我你搁全身检查咧。啊，差人遐多，我初初吼，也未读护理助产吼，也未去读中医的时阵吼，我就是啊，中国人，我就是伫左营咧，海洋咧附近做 X 光检验，足济个吼，凊彩过一个都要叫我全身检查吼，吼，我放走偌济台湾人咧，我讲。即马等伊伫填名，伫遐咧写，你列表的时阵，啊，我就甲问东问西，啊，我就来报，安尼叫伊安尼安尼安尼，哦，较前啊写好讲安那个人呢，也不知道，哦，无伊要全身检查呢，我甲看到无安怎，啊，要全身检查，开玩笑，以前自费也爱开偌济钱呢，我拢问安尼，啊，等下放过呀，我就甲带讲年来挂号啊，互伊无看到，互伊绕跑啊。所以吼、哦，这种的习惯吼，咱学了太济啊。即阵吼，上界可怕的所在伫底呢？我曾经时常伫路上拄着，倒伫大路无人敢去救。恁捌看到无？为什么会安尼呢？恁拢知影？你去甲救，如果若无证人呢，一定讲你甲搞的，对不对？哇，这是什么社会呢？可怜的台湾人啊！即阵凡事倒伫遐是咱熟悉的人呢，你若想安尼要安怎？所以日本人绝对无这种代志。人呢，就是讲爱凭良心啦，良心道德若无好，礼貌若无好，啊是要安怎做人就好。所以咱要讲到这人格啊，咱人你的品德啊，足重要。尤其咱这阵人一定爱品德，是全台湾上好的，对不对？对。无咱要咱来管理到这个台湾，如果你若是有若歪哥去错嘞，咱很快被人家扯下台，是不是安尼？所以咱今仔日这个课是。我认为来上课，法律以外非常重要，就一定要把自己规矩学好，把我们的礼貌学好，我们的品格道德一定爱提升。因为我们每一个在这吼，大家拢是知识分子啦，没我交代，大家拢知影。但是为什么要过来中间讲？提醒大家，就是讲，为今仔日开始呢，咱是台湾民政府的大官，我们的标准爱比别人较高，安尼好啊。好。所以呢，咱绝对爱向日本人人好的来学习。那么呢，我会对家人一件一件啊爱注意，咱后摆啊要来领导人，应该注意事项啦吼。就是讲，恁领导以外，咱甲同事要安那相处，我们怎么样承上启下，对中官对下底，咱要安怎三个来来有智慧，咱爱无冲突，而且要很合作，这真正爱足大的技巧呢。哦，我为这种的下功夫吼，下有够久啊，还阁做袂好势啦。所以我就是讲，利用。咱这个时间呐吼，大家互相来研究鼓励，安尼好啊。来，下一张。啊，这就是去德兰山啦，吼，啊，足好温度啊，拄着吼，妇女世界总会的人吼，甲伊，
可以啊。这阵啊，真好运啊吼！你讲咱的妇女会拄好成立吼，啊无外久会当考咱世界总会的人吼。伊的阶级当然我唔知啦，伊拢去应这个世界总会吼。啊，甲伊拍照下来安尼吼。咱去德兰沙拉吼，是去研究因德蒙，德蒙就是因这个西藏流亡政府伫遐，啊甲这个。咱中华民国流亡政府伫咱遮个移交，啊，即咱上课拢知影嘛。因伫遐爱搁共租所在，爱搁共流税，反倒转啊，咱流亡在咱台湾遮，中国人嘞吼，搁甲咱抽税，咱住个房间搁甲伊流税，搁叫咱做兵嘛。哇，啊，差遐尼远。可能人伊十二个月生的啊，咱九个月尔早产了啦，对不对？吼、哦，所以差真远啦。咱起码得讲妇女的使命吼、哦，每个人婴儿因人而异吼、哦，为的随遇而安嘛。但是呢，咱来参加这人应该不是随遇而安吼、哦，有雄心勃勃，为是家庭型的，为事业型，就是讲随遇而安呢。就是，啊，我着一个家己顾好就好啊。但是足重要，我拄则讲的教育为家庭开始。如果家庭型的没有来参加的，那么由我们即摆来参加的人来传授给他，就是以后我们台民政府的政策要怎么样来教导小孩哈，咱的教育文化要安那来执行。那么事业型呢，就是讲像咱家，咱。一定雄心勃勃，咱要来为台湾的这块土地，为人民的幸福来打拼，所以答案必然是不同。因为因住厝的阮呢，无薪水好领啦。咱来遮有薪水无？有嘛？咱后摆出证的时阵，大家拢是公务人员啊，所以差伫遐尔尔嘛吼。啊，再来呢，就讲价值观啦吼，每一个人的个性吼，啊，甲伊的这个资质，就是伊的资格、的质量、才能，啊，甲价值观吼，条件是讲为家庭来的，社会的经验的因素拢有关啦吼，这大家拢知影吼。台民政府是予咱身心健康的女人来施展才能的平台。查甫的嘛同款嘛，对不对？咱即马只女人来遮，就是予咱会当有表现的机会啦，吼。啊，咱毋是干那会当住厝煮饭食饭尔啦，吼。因此以后，咱就是讲爱提升自己，咱为即马去，明仔载去，啊，咱毕业了后，咱就毕业证书，咱就正式官员。那么回去，我拢建议大家人，逐工徛。咱会行，看两三遍啊！我有升大官无？吼、哦，穿好好势，我安尼有教有班无？然后你若要学演讲，啊，嘛会使对你的行先讲，讲看安尼你的表情好看无？啊，你会向去领导人无？你的表情人看会落无？安尼吼，这足重要吼、哦。啊，所以防患未然，就是讲。当你有工作的时候啊，吼，你每一句话拢一定爱斟酌，都、就是袂使乱输讲啊，这真重要。因为咱即马拢大官呢，啊，袂使讲凊彩公共的，绝对无迄凊彩公共的吼。所以呢，以前的人讲金无序言嘛，啊，你讲了要安怎？咱虽然无做到金，但是我们也是代表台湾民政府的一份子吼。防患未然，就是讲较袂人叫你下台吼，举动务必要得当，所以咱一定袂使有迄无适当的即个行动啦吼，啊，若无代无志啊，去共弄一个、碰一个安怎吼，爱看场合啦吼。那伫咱兜，还是讲你熟悉的所在吼，那是毋免讲一定遐正经啦吼，但是你若伫外口看会到的。
你代表台湾民政府的时阵，一定就是一定要得当吼，会当做一个职场中，慈悲的一片天地啦。咱伫这个台湾民政府，咱就是讲来去自如，咱会当伫遮做甲真好些，吼，讲走来走去，你一定拢有法度吼，啊。是一个了不起的女人，而且呢，不仅是外表一定要漂亮哈，做一个漂亮的女人娘娘哈。如果你是超慈家庭，是做一个人讲啊，就贤惠的女人嘛。哦，你一般的家庭，但是安尼嘛是爱家独立啊哈，最少的程度，你要做到贤惠的女人，是像有。有社会吼，咱奉行的女人讲，无才变无德便是才啦，无德无才便是德吼。所以呢，咱就是讲啊，每一个人，古早人就讲厝做好就好啊，安尼就足好啊。啊，咱即马唔是，咱是新时代的女人嘛吼，所以咱爱搁要出来拼政府的吼，拼建国的吼。拼一个好的政府来管理台湾人吼，所以讲唔是干那得好啊，贤淑尔，啊嘛唔是做一个水的女孩子尔，咱一定爱多有才能安尼吼，即便这样子吼，咱的福报才会不断呐吼。啊，再来吼，咱即摆要做一个成功的女人嘿，必须拥有自己快意的职场人生呐。快意的职场人生就是讲，你要斩钉截铁，快速截止，啊来做你的代志，袂是拖拖拉拉。啊，而且吼，你从踏入你的职场开始的那一刻，你就是注定要告别平庸，一定袂使阁像较早讲，哎呦啊，我着一天过一天就好吼。所以我们的时间嘛是政府甲人民的金钱哦吼，所以咱袂使讲拖拖拉拉吼，啊袂使讲啊躲过且过了吼，成就辉煌的人生，女性嘞吼仪态万千，谈吐一定要优雅，吼像我即马讲安尼也无优雅，啊你若叫阮即个台湾阿娇伫遐卖一个来吼，吼。哦，迄甜不不咯，足西奶的吼。啊，咱即摆吼，卖讲吼，西奶结甲，互人会恶心啦吼。至少卖听起来很刺耳安尼吼，安尼吼要优雅。啊，讲的话咧吼，一定会，哎，一定唔是讲讲话咧，一定爱过讲板书啦。所以讲，做一个成功的女人咧，咱爱具备这么多的条件啦吼。外貌气质拢爱并重，比例甲智慧爱集于一身呐。哦，人讲知识你是你去读足侪册，叫做知识啦吼。学足侪代志嘛，讲做知识，但是智慧无同，智慧是与生俱来的吼，你的分辨能力叫做 EQ 啦，也不是 EQ， 也不是。吼、哦，是 IQ， 是 ZQ。那么 ZQ 的人呢，就袂像讲即马只低档吼，做红胎走走出来只人吼，迄、哦、就是无 ZQ 啦，他没有判断能力。一个人没有判断能力吼、哦，会走很多弯冤枉路啦吼，冤枉路行一堆，因为伊唔知拢老是被人鼻子牵着走，佮而且呢。可能伊的健康嘛是用米粉做的啦，对不？米粉耳的啦，啊因咱拢爱穿好啥？以前民政府出去的厅长啦，人若讲就听好做厅长啦，对不对？哦，迄有做厅长，人讲啥听啥，迄有做厅长啦，咱嘛是做厅长吼。啊，所以呢，即做一个新的女性，咱遮。美女做得到无？可以哈、哦，我相信可以才敢来啦。讲
无三两三也不敢上梁山呐、啊、吼，所以这真重要吼、哦。所以这是咱的偶像啊，哦，咱无做到安尼，无来到下底嘛，佫较偏佫有一个吼、哦，是咱的啦吼、哦。所以咱呢，女人呢，一点到现在，我们就是一定要蜕变。人讲查某人十八变呐吼，啊，咱即马卖十八变，会使佫较精变一个吼、哦，为工作。起步站脚跟吼，到优秀，就是讲咱头啊徛未在，到徛会在安尼吼，是一个女人呢变蜕变的一个过程啦。哦，就像咱即摆来初级班，来高级班，即摆转去国州爱妇女会，要派你做副州长，啊无就副会长，你跟。担当什么职务，这就是一直在蜕变，就是一点在提升自己哈，一直在进步了哈。同时呢，一个不断自我发展，你一定爱家己一直超越，就是讲我即摆今仔会晓这种，明仔载会晓迄种哈，日日拢会当进步，这是自我修炼的过程哈，爱克服一切的困难啊。所以哈。讲做官，讲嘛足简单，但是讲起来嘛无简单。无简单的所在，唔是做事人。我讲的这句话，大家捡起来看。做人足难的啦，对不对？后摆啊，同事啦，长官啦，咱的部下啦，你要安怎甲伊相处？要讲啥物话吼，人听了较会欢喜，啊，甲人相处得来啦。这足重要，做事学好诶吼，规工啊人若是学三工，咱上加学五工尔嘛会。做人你学一世人嘛是学无一定会啦吼，迄嘛是爱顶世可能做了较好诶人吼，为天生有福报诶。你讲话偌歹听，人呼呼叉叉；为人讲偌好听，好看无嫌。啊，这嘛是福报有差啦吼，嘛是讲。有差无差，人讲七分靠打拼，三分天注定。但自己可以去改变啦吼，咱爱透过自己的用心学习吼。啊，这是讲这上月的成就，绝对不是仅用在金钱来衡量。所以咱做这个使命，咱这项建国的这个事业。这袂使用金钱来买啦，咱任何这个人的牺牲吼，唔是用宣纸有法大换的啦，对不对？嗯、咱这个爱台湾、为台湾的心吼，真正是用钱袂当买。所以呢，大家后摆啊吼，咱张秘书长讲咱是老乌啊，啊其实是老汉子啊啦。后摆啊吼，个个拢输人。受人尊重的啦吼，啊，会当讲伫台湾吼，将来让台湾人吼另眼相待，吼、哦，咱的这个心啦吼，用钱袂当买，在职场中充满爱波折吼，时处处都有可能会遇到人会甲你暗伤，你捌遇到无？所以讲无代志就有啊，咱这大官拢会小抢的呢。所以咱就是讲，一定爱做日本人的修养甲礼貌。如果你具备那些条件，你若有礼貌、有道德观念、有爱心，一定你就袂甲人有冤家啦。哦，安尼咱这个基础若拍无好，做了足辛苦哦。你要咧做，你要自卑伊唔自卑。你有爱心，伊无爱心；你安怎让伊，伊就感觉阁让袂饱。哦啊，所以咱初阶段在改革的时候，咱只同行们，大家一定爱非常的忍耐啦吼、哦，你才可以保住你的位置啦吼、哦。咱因为在改革的中间非常的艰难呐、啊，因为每一个哥哥拢要阁是一个中育啊、中高啊教育吼。你争我得啦，足可怕吼、哦！
所以别人可能未去想到遮吼，我帮恁当面豆豆啊想吼，一定会印证啦吼。因为伫这个中国社会吼，教育六十几年来吼，真正思想歹了了啊啦吼。啊，咱即马吼，有可能就是来自于别人的明枪暗箭吼，有可能是你家己的疏忽所致啦。所以咱的疏忽呢，咱上这个课就是讲转去。啊，有时你嘛会当去调出来哈，调我即马讲的课，咱点点啊做来做参考一下。因为这拢是名人所写啦，唔是干那我家己乌白想吼，这是真正千真啊万确人的一世人的经验，话你都经验未到，啊嘛未去注意到吼。咱呢，就是讲，是你家己吼，不能改变指指别人哦，你袂当绝对袂当去改变别人，所以咱一定爱学着改变家己啊。唯一你能改变自己，你必须要磨平自己的棱角去适应环境。你一定讲后摆啊，咱即摆若无做过官的人，后摆咱要做官，咱是公家机关，咱要做。这个政务官员来指导别人，所以你一定爱家己，未使有黏黏夹夹啦，而且爱相当的耐力。但是咱迄是初，较无习惯的时阵尔。咱若改过了后，也不是一个难事啊！吼，像我吼，我即马拢一直在学这个忍吼，忍甲。阮的老师吼，我讲忍到安怎？人狗骂我，甲阿秋讲来带阮高雄佚佗。啊，伊讲无够，无意思，你安尼也无够。我讲啊，无安怎？爱佫甲讲感谢你，予我有学习的机会，我爱佫改进。我讲哦，这我还佫讲袂出来呢。哦，哎，欺负咱有够忝的，佫甲说安尼，佮无啥通吼。啊，不过伊讲，阮的老师叫我佫爱甲说。讲安尼叫做消咱的业啦，我讲后影迄啥物我的业，迄是伊的业咧，我咧靠伊业偌济，对不对？哈，迄安尼有时啊想起，我咧想戆啊吧，哎讲你唔知，戆人有戆福哦，啊所以我吼，我若点点啊甲听咧，安尼经验起来吼，两年半来吼，为人对我足歹的吼。啊，我拢无共咩啊，无共伊冤家吼。我即摆对我偌好嘞，讲戆人吼，啊，我煞愈升愈悬嘞。伊讲，你看，你若无忍耐，你会当做总会长，你有较早我做副警长尔啦，对无？安尼就是讲戆人真正有戆法，因为我的经验就讲安那，你一个人，你忍耐一个人在甲你欺负吼，有十二个以上十个。看袂习惯你互欺负，一十个来甲你照顾，安尼咱就赢嘛。有你无？有吼。即摆当下咱拢开始，厝里拢搭一个忍嘛，吼，搭一个忍吼。咱若养忍，啥物事拢无啦，拢一定无啦。伊若讲有，咱嘛甲讲无。有人甲我招讲嘿，咱来讲，我讲你讲啥？啊！你看对呾，你伫袂爽快，是我对袂爽快讲。我讲我拢足爽快呢，袂歹讲。啊，我讲，伊讲吼，伊输我安尼啦，好安尼输你啦，莫讲就莫讲，无安那。我讲，啊，无啥个啦，啊，就莫甲伊讲。啊，愈讲吼，越猫越黑啦。等到时间过，伊自然会知影嘛。吼，人讲，诶，最清奇的天嘛吼，啊，时间可以证明一切啦吼。啊，像我学讲话，恁当然来学我讲安尼吼。安尼我讲袂足流利的，拢稀稀吐吐啦。所以这嘛是爱做训练吼。啊，咱呢，对于明枪暗箭吼，咱足清楚会当认识。但是呢，果断地，咱果断地避免危险啦。因为如果呢，对咱有伤害。我讲忍耐是对一项足重要，要生存的智慧来做快乐的自信达人呐、啊。
就讲安那，咱伫这社会啊，一定要懂得爱良善，无对家己绝对会得到伤害。你吼唔好咧直直呛来就对了吼，直呛来细细格格啊，一定足吃亏的。吼、哦、啊，所以讲呢，咱忍忍耐到，佫爱良善。啊，如果你若要甲人吵，讲迄个吵啊，吵这个意思已经无去啊，咱台湾啊足少的啊吼。吵是安尼一瞬间劈一个过，安尼叫做吵。你若是讲即阵呢吼，中医也好，西医也好，因的复健科毋是叫做吵，叫做牵引呐、啊，吼、哦，是甲你扭尔，扭牵引尔尔。咱若吵是讲一瞬间甲你变过啊，迄叫做吵啦。咱若要吵的时阵，绝对会疼，对不对？你若要招人吵吼，一定要看时间地点啊，唔好吵了，总爱转去安尼吼。安尼不如卖吵啦，就拢甲笑笑，讲没事就好啊啦吼。迄足重要，因为安怎？咱有电视，咱有下底，大家目睭在看。那么呢，咱每一个人，像咱即马，我已经去办两单外，咱的现象。这个现象来讲，我即马要来监管，要来夺夺你。原则上，人上面再看，你已经失去升级的资格。人就看你这个人个性不好，还是讲心地不好。所以呢，争袂使争迄个无意义的，争小地的、搭大地的啦，这足重要哦。为争迄无无值一十块银啦吼，失去几千万啦。所以讲吼，争一定爱有意义，啊你爱叠叠的算盘啦，即马卖算盘吼，用电子计算机。我跟这个人冲突，还是要甲伊教训，还要跟他争得，我有胜算哦。然后我会不会失去我的所有利益？就一定爱如何？足少人拢咧用脑筋吼，拢是安尼性情中人啊。一收起个咧哒哒哒哒那扫下吼，讲讲的吼，后摆讲未收尾啦。这嘛是袂使，咱大官内底嘛是袂使安尼吼。所以吼。我吼、哦，从细汉看收入做伙大汉，我观察人生百态啊，觉得做人最难。叫我讲吼、哦，来去做三工啊总统吼、哦，我想讲，有可能我学会起来哦，做人真啊学会起来。吼、哦，我一直要做好人吼、哦，啊嘛是有人要过会甲我讨厌的，所以我吼、哦，研究这个方法吼、哦，看大家人共同来研究吼、哦。我认为讲吼，无听别人做比我搁较好，因为这嘛有关系，福报的关系啦吼。啊，所以讲，咱呢一定爱注意这一代志。你若如果每一工无事，讲小神仙啦吼，无事小神仙，就是讲你没有跟人家长短，无甲人遐争斗，你足快乐的啊！快乐用钱买的对无？会当长生呢，真正呢，会当健康啊，吼、哦！你的人生若是快乐吼，啥物拢无欠。所以人要快乐不简单吼、哦。咱后摆就是讲每一个人，咱如果学好，遮所有的条件吼，我们在社会，伫咱的单位服务甲足快乐，你袂去拄到瓶颈，袂去拄到人甲你攻击。未拄到你的点心要甲伊处罚的时阵，你才有法度快乐啊，对不对？这有重要无？有吼。啊，咱吼形象甲资本吼，咱的形象是一生的资本吼。咱就是讲，互人看咧，咱拢知影，我用迄、那个做来表，来做一个比喻啦吼。如果你今仔做官戏，你今仔去要做皇帝，你要做皇后，你要做小偷啊，你要做野鸡军啊，随你选择嘛。人生戏戏是戏，那么咱
台湾民政府提供你一个舞台，咱这舞台是世界级的哦，这个舞台。那么你扮演什么角色？那么你的形象是什么？像我就很爱做大帅的吼，这敢那军官安尼吼，非常帅安尼吼。啊，我就穿安尼，安那看起来，看久就会成啊，对不对？啊，你若爱成一个贵夫人，啊，你就哦安尼，穿金戴银啊吼，安尼戴甲叮叮当当，安尼看起来就足好个安尼吼。所有的角色由我们自己来挑选，一生当中你要演什么角色，你一定要扮演你自己有能力，四娘啊，家己穿了好势，我会当做对一项。你若会当做苦旦，你就做苦旦；做小丑啊，做小丑啊；做皇帝就做皇帝。那个在你的打扮当中，你的谈吐当中，可以让你的形象树立在别人的面前，这很重要。所以你若回去的，你派到州长的、副州长的，啊，你爱什么形象？咱也是要注意的吼，莫讲当咱过去都无做官，啊，咱明仔载去，咱都大官呢吼，咱嘛爱有一个官款吼，安尼这足重要。这个就是咱的本钱，让第一印象看到你这个人会当差，人拢看表面的较侪啦，所以表面是可以伪装啊，啊，内在是长期就会暴露出来，但是咱的内在。在于修养嘛吼，慢慢啊来进步，咱嘛是，就是你没有内在的人就少开口，咱袂晓讲点点尔，拢袂讲你下狗啦，对不对？讲袂好势，咱卖讲笑笑摇头点头就好。如果咱若拄着咱袂晓，咱点点，结果安尼自在自在吼，咱嘛袂讲你下狗，但是你袂露相啊。袂狐狸尾巴跑出来讲，哎呦啊！你这都啥物拢唔知啊？要做大官，哇安尼闹鬼了了吼！所以呢，这嘛是要注意。等到有青云人伫咱面前，而且人敢介绍咱是台湾民政府的大官的时候吼，你一定要注意这个字啦。这就是咱的资本啦吼，咱端庄得体，袂再比。浓妆艳抹吼，更适合为人装甲像圣诞树呢。啊，你看到的惊到无？人讲哎呦，这个唔知对上班来的吼，安尼伤水啊啦，对不对？无需要遐水啦吼，咱大官就清淡高贵就好。吼啊，所以讲一定吼，咱爱美吼，没有能力，结果呢可以想象而知吼，气。人安尼啊，切记爱蓬头垢面啊！咱的头毛安尼吼，以前我拢讲城门剑吼，我讲足歹听的啦。我哎呦，唔知安怎去用强出来安尼啦。哎，头毛哦，敢那鸟啊收咧咧，伊讲安尼好做浪漫的款啦。不过我看到讲，安那唔知拄啊去用强出来安尼吼，不好看啦。迄个嘛无选大官。啊，咱卖想浪漫啦，是实朴实朴实啦，得啦吼。啊，讲咱吼，做家务时吼，可以唔免修边幅啦。啊，那逛街可以简单舒适。踏入我们工作吼，咱工作咱的单位大门吼，你就要让自己的形象呈现恰当好处的一个状态，哦。后摆如果恁遮大官，明仔载毕业了后，咱若有个秘书长召见吼，来大家拢西装笔挺安尼好无？就像咱这边去靖国神社长堂啊，安尼是毋是足好看？吼、哦，阮去台北咧分传单吼，啊，拢秘书长嘛，甲阮对阮行咧，啊，咱的广告车写伊三四台，连啊，阮拢出来分，大家拢穿西装。哦，一挂人讲。哎呦，这搁穿西装的呢，安尼就甲人无同款啊！你连香袋呢，哎，分传单拢嘛穿布鞋啊，搁十分两个，对不对？那分传单穿西装呢，啊，是咪足奇怪？
啊，就互人会当另眼相待。如果你的装扮吼，若有成样，有那个样子，人肃然起敬啦吼，袂讲看你看无现啦，上无吼，伊嘛目睭敢看一下，唔敢讲，安尼对不对？吼，安尼吼，啊，所以讲，咱恰到好处，爱塑造好形象，就是成就自己，树立金字招牌啦。哦，像我咧树立吼，我细汉吼都爱水啊，我有一天来遮吼，我拢咧倒卖册嘛。哎，卖册无来，我就住遐卖啊。啊，秘书长讲，董会长，啊，你可不可以把迄卖书找我？迄、那个衫穿起来，我讲你也毋是毋知影我爱水，啊，你做家迄是啥？我来加穿。吼，迄无可能的代志啦，无采我一个铜皮啊，总爱穿迄落去吼，啊，总爱变迄安尼吼，我无爱。伊讲哇，我输你啊。真正是爱水的。我国校三年的时阵吼，我就会把我欠的钱去买布，去互做衫。安尼有爱水无？但是我装了有奇怪无？袂歹看嘛吼，还好啦。所以我嘛去看修路去学一个服装设计哦吼。啊，搁再来吼，啊，咱就是讲要以诚信对待别人，来打动。打动别人啊，哈，别才能，才能有风平浪静，浪静和平相处，咱的发型一定要整洁的哈。就是讲，你若树立金字招牌，跟人家相处上无，那卖讲轻，做轻皮三分啦，上无嘛会尊重你，不会把你看成阿扁啦，就是看扁安尼吼，上无嘛看你圆圆的，看扁扁啦，安尼对唔对？你若穿像我安尼，侪人会讲我无钱咯。啊，其实我皮底啊存一千块啦，对唔对？啊，人会讲我无钱吗？无可能嘛，吼，安尼啦。啊，咱这个美容方面吼，显示精神貌美。日本人若无化妆，伊袂出来见人啦。那叫做一种礼貌，因为本人来化妆的，你卖咱卖袂啥，一定胭脂爱换一个，较袂像黄脸婆安尼啦。胭脂，你看我的比恁的较红对无？所以吼、哦，一定爱较红，才会感觉面色较好啦，袂妨讲黄脸婆啦吼。啊，你服装吼爱适合咱家己的品味，要端庄，要有曲线。切记吼，打扮吼，圣诞树我拄啊讲过啦吼，唔通撩急去把自己打得很奇怪又很丑，安尼所以降低你的品味啦，这足重要啦吼。啊，若要找买衫吼，拢会来找我，我找的衫拢足俗都足水啦吼。啊，注重形象，不要让自己实力减退，咱外表爱有。内底，咱嘛是爱读啦吼。要知道，喝杯绝对不判，不配马鞍啦。像我拄仔讲，叫我找迄、穿迄讲啥物买书找我，迄我哪有可能？对不？我徛遐，伊就知影我咧卖册啊。我搁穿迄领吼，我讲讲诶，阮阿娇讲安尼，我要去当阿改，我有人唔爱穿啊，害死人啦吼。啊，所以吼。对自己嘛，袂使减分，但才能让人吼、哦、相信他是有价值。就是讲，你穿这个落啊，你穿得当的话，人才看你有高档安尼吼。所以古早人讲吼，人要衣装，佛要金装啊，这足重要诶，这是最基本咱要做官的一个条件吼。啊，所以讲吼。我希望大家才能才华洋溢，能力出众吼，咱的能力出众，咱多加讲过的条件，咱也有一件一件去实现吼，啊，拢会当吼雄心壮志，将自己奉献给台湾民政府，即个台湾所有的人民吼，过得平安、快乐、幸福，安尼对不对？对。咱若家己。拢无去注意，
还佫清清采采。毋是，我即摆毋是讲形象尔哦吼。咱来做工课，马马虎虎，清清采采。台湾人的幸福寄在咱的心上，因会足担心的啦。啊，咱即摆就是要互伊安怎呢？平安、快乐、幸福，大家做会到无？会吼，我嘛相信啦。替家己拍一下手嘞。拍手的人吼，做不到秘书长讲安怎？会腹肚痛，吼，会腹肚痛。所以呢，咱爱做女强人吗？女强人吼，是跟强女人不一样，咱爱做强女人吼。这个不是新名词哦，哦，像啊女强人吼，伊的强势吼，拢让人家感觉吼很压抑。强女人呢，尽管很强势，但是仅限于心态而不是姿态，你是心态很好才是强女人哦。啊，那么女强人哦是姿势足好了哦，无也足够哦，结姿势了哦，所以无同款。咱做强女人好不好？不要做女强人。人大家会讲，哎、欸，你怎拢出来做大官吼？大家拢是女强人，人讲我唔是，我总会长讲爱做强女人。不爱做女强人，让你们有压力吼。我嘛是非常女性，希望人敢疼惜嘛，对吧？女孩子是小绵羊啊，咱嘛是爱人疼惜。啊，你做女强人哦，查甫会总会敢欺负人作忝的哦。哦，好唔好？哦，所以讲吼、哦，心态。只限于心态而不是姿态哈，人人要力争成强女人，只有如此哈，你才会当独立，有自信，成就自己，不图改变环境来适应你自己，咱唔免去希望这个环境来适应咱，咱爱来适应这个环境，因为。讲来做官嘛，咱家志愿呢。后摆啊，讲我志愿袂调哦，安尼敢袂通，袂使嘛吼。所以咱一定爱准备哦。咱秘书长讲，咱足紧就要接政权啊哦。爱甲姿势结合好吼，爱脚要煞在就对啦。安尼吼，咱才做了会好势哦吼。啊无采咱的福报搁飞去啊，毋是无采对无吼。所以讲，咱吼才能得到。上司甲同事，别个个吼，啊甲下属都欢迎啦。所以讲，咱要做到吼，互人讲顶死啊，学落下底啊，扶持安尼吼，安尼咱就成功啊，对不对？啊，咱这个节目，咱就是要做一个成功的女人。咱来上这课，就是要做一个强女人，吼。啊，就是要做一个成功的女人，咱一定要把你的福报保住，安尼好无？美貌吼，女人个人拢是美貌，拢是咧征服男人的较侪嘛。啊，敢若我无尔啦，我人若讲我水，我嘛无感觉吼。因为呢，引起女人的嫉妒，这足重要了。伤水的吼，我的经验啦吼，我实在无伤水。啊，但是吼，东坡的女孩子比较不喜欢我，拢是查甫人足疼我，我有查甫缘啦。但是我不会把我的美妙来卖钱啦，你知无？唔是咧卖咱的水的吼。咱爱一定爱有八度，爱有温州吼。一旦化作十分可怕吼，咱那是讲你和迄上司、甲你的同事，甲你吃醋。哦，查某的醋有重无？醋桶有大卡无？哎，足严重的吼。查甫人吼，大部分拢会疼惜查某的。但是你若拄到呢，咱阿伯也是妇女会呢，全部都是女人，
不过吼，以我成立到今嘛吼，我们妇女会非常平静，没有这回事。啊，我今嘛就百姓咧注意风气吼，一定袂使互相攻击，袂使互相这个批评啦吼。啊，咱呢一定爱互相尊重。你若有敌意的人吼，这样会健康，会满意。让你拥有持久的竞争能力而已，不止提升工作能力，甲你内在的受用吼，互家己会当搁较有能力、靠实力，才能在职场中、职业场所中吼得到安稳，闯出一片天呐、啊。所以讲，这点嘛最重要。同事甲同事，咱拢平平查某的吼。哦，为个争锋出处呢？啊，争锋出处为的是为了男人，为了地位嘛。啊，你啊争足水，我争足水，伊讲伊较水，伊讲伊较水，啊，那不得了，世界大乱呐、啊。那卖安尼无无？对无？目前为止无啦。哦，因为吼、哦，每一个人来参加舞会，我看拢品格足好诶，尤其咱台湾民政府诶吼，即、哦這个啦。咱的第二个偶像，咱过来二以后啊，吼、哦，即、這个吼、哦，希腊人是有拄好去跋一倒啦，无是想要选后届的美国总统啦。但是我们祝福他啦，赶快好起来吼、哦。后摆以前嘛是讲过足侪好话吼，伊、哦、讲给台湾人免签证，就是咱即阵台湾人啦、啊，有办台湾 ID 卡身份证的台湾人啦、啊。哦、所以这要开嘴，要讲啊，而且呢，对台湾政策他很了解啦，吼、哦。即摆来就是讲是非啊，吼、哦。有人诶所在都温婉，对不对？拄则我讲过啊，吼、哦。温婉诶所在咧，就是迄是非啦。所以我们以后吼、哦，所有诶场合，卖讲是非好无？咱拢讲好话啦，人迄较早李登辉导演讲吼，说好话做好事，对无？爱想，想嘛爱想好个啦，想好个，讲好个，做好个，安尼啦，安尼就会好啦吼。啊，所以讲吼，就不可避免介入争斗。咱若讲是非，讲了无拄好，就会争斗嘛。有诶，就讲好来对症，啊，就开始要抢安尼吼。啊，要对峙安尼吼，啊，就用争斗，所以卖讲是非，一定爱讲好话安尼吼。啊，那么你就是只被牺牲品哦，你若介入争斗吼，就会被淘汰。有时安尼，即个争斗为是非，为讲啊，我足义气，啊，这边吼，咱做皇太去哦，抓出来遐人吼，会嘛有人足义气的哦，我讲哦。我吼、哦，看袂惯死因老乞头路啊！我就是要来求一个清楚吼、哦。啊，有人较巧来讲，你吼、哦、无清楚点点倒啊！你卖公亲变属主啦！不了解，咱无需要去共处理啥物，用自己的智慧去判断，家己有耳孔有眼睭去看。所以呢，秘书长讲，即边安尼也是好。如果等咱接证的时阵才出错咧，迄足凄惨的哦。我看，足紧就完蛋了。即马拄啊是咱还未接证，早发现品格无好的人，有私心的人，甲派出去，迄嘛是一件好事啦。啊，无遐人后摆啊中央吼、哦。是咱内底以后的后根呐、啊，咱嘛是足歹处理的吼。每一个人拢会受伤哦。咱若要惊这边，伊就倒喺右后脚讲，就惊这边，安尼就足惨的啊。吼、哦，迄就足惨的啊吼。所以吼、哦，咱嘛要注意，喜怒不形于色的吼。女性要克服感情用事习惯吼，努力用。理智来控制咱的情绪，
告诉自己先平静下来情绪再说话。咱若是讲要讲话时，有情绪的时阵，一定拢讲歹话。所以有情绪的时候，把你的门关好。咱的嘴就是咱的门啦，你的门关啊好，吼、哦，较袂有事端啦吼、哦。啊，你怒气冲冲找同事跟上司吼、哦、去理论，无法沟通，后果不堪设想。咱若是有代志，拢紧事拖慢，对不对？想一想，当咱的上司，咱要谈判的，这个人若心情心扉要开，咱才来讲无事。伊若当咧生气，你找伊吼，拄好去调情啦吼，安尼吼，时间到了吗？啊？哦，这第一节，那我们休息十分钟，等一下再来继续了哈。好，安尼好，多谢大家。好，请起立。今日下课要睏十分钟。